佛安吉祥。今天是2024年9月22日，星期日，农历8月20。南无阿弥陀佛。尘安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愿佛陀无量光辉普照大地，护佑你内心常保清明，安住于当下。无论世间如何波澜，内心犹如明镜，光洁清净。愿你远离烦忧，脱离执着与迷惑，让佛法的智慧如光明，点亮前行的道路，使你心境安详，充满无畏与自在。正如佛法所言，诸行无常，是生灭法。昨日如梦幻泡影，随风而去。愿你看破一切无常，懂得放下过往，微笑着迎接每一个新的清晨。过去的风雨只会淬炼你的心灵，未来的每一步都是走向圆满解脱的光明大道。愿你在日月轮转中体悟到佛法中深藏的慈悲与智慧，在心中长存光明。无论何时都是最美最好的时刻，因无所住而生其心。愿你每日清晨佛光护佑，福报增长。愿你不执于得失，不困于过去，不惧于未来，无住无畏，心境悠然。愿你常怀慈悲，福慧双修，世间无论何境皆能应对，如如不动。人生如旅，皆是修行。愿你在人生的每一刻中都能关照内心，领悟佛法真谛。一切众生皆有佛性，愿你不断开启内在的智慧与慈悲之光，无论环境如何艰难，都能如莲花般出淤泥而不染，在逆境中绽放出最清净的美好。愿你在生活的每一段旅程中都能沐浴在佛陀的慈光中，充满平静与喜乐。佛法无边，慈悲广大，愿你家庭和顺，事业如意，健康长寿，生活幸福美满，菩提树下皆成正觉。愿你在佛光的照耀下心灵清净，所求圆满，无论身处何境皆能得大自在。知足者常乐，在这光明的早晨，愿你心中常怀感恩，知足常乐。愿你懂得珍惜当下的每一刻，感恩生命中的一切因缘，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，都能以平和的心态走过人生的每一步。愿你如光明的佛子，常存善念，福报无边，心灵清净，如明月照大地，遍洒无量慈悲。衷心祝福你，愿佛法的智慧与慈悲充满你的人生。愿你健康长寿，家庭和睦，事业顺利，福慧双全。愿佛陀的光明照耀住你的每一天，无论清晨或黄昏，皆充满吉祥与平安。南无阿弥陀佛。愿你今日吉祥快乐，心想事成，福报满满。